下面我们讲解一下90度夹具的安装和使用。首先，安装90度下夹具，将之前的玻璃立夹具取下，然后将下夹具放入夹具座内，锁紧插销。然后将上夹具放下，将传感器上方螺丝取下。如果你旁边有一个测试孔的，则不需要取下传感器；如果说旁边没有一个安装孔，则取下传感器上方螺丝。将90度夹具的连接块锁入上方螺丝孔内，再旋紧传感器，螺丝要旋紧，连接块不晃动即可。然后再插入上夹具，然后我们连接滑块，将连接板插入插槽内，旋紧螺钮，然后再将滑块上贴上双面胶。贴上双面胶的目的是使之和钢板贴合。然后再将做好的式样贴于滑块上，将两边加力施压力器，将之和滑块贴合。然后调整一下角度，看是否是90度。如果测试角度未达到90度，则调节连接杆。好，形成一个90度即可。然后90度玻璃测试的一个安装调试完成了。